北市民不是选一个三岁小孩当市长，所以今天可以请您不要跳针吗？谢谢议员。新北市议会总质询秒变英文小教室，民进党议员对准侯友宜弱点猛攻。不知道的话，平常要多看国际新闻，增加国际观，我已经跟你讲了，好不好？韩国跟美国。还是有人申论题是用抄写的，或者是说这个厚厚 GPT 复制贴上的。我用谈恋爱来举例，在一段关系里面，吼，顾左右而言他，就是标准的渣男行为，不是选择题。国际学分当场被民进党议员当掉，出访新加坡的成果，民进党不替侯友宜加分。出访报告没有交出来，是不是因为国民党初选的原因？是不是？这个无关吧，市长。你现在要抛下新北市吗？无论我在哪里，新北市的大小事我非常关心。你去新加坡的原因是为了这个搓汤圆、避风头，还是这个向中国传递政治讯息？我最不能接受哈，就是用谎言污蔑别人，我也是成就自己，我也是。才被酸假惺惺，又被质疑新加坡行偷偷密会中国驻新加坡大使孙海燕。你是不是密会新加坡大使孙海燕向中国书城？我不知道你是不是学韩国语，但是以后谁还会相信你说什么三平三安？谁还会相信你会捍卫中华民国？你把中一场内忍不住动了气，一场外侯友宜才有时间好好解释。民进党质疑侯友宜反对一国两制，却刻意回避九二共识。清楚的说明，我们的国家叫中华民国，我们是一个民主、自由、法治的国家，我一辈子守护的是中华民国。黄袍加身前，得先从新北市议会脱身，侯友宜恐怕度日如年。竞选王庭、郭彦廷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